欢迎光临。我做了个升降床，试图解决我赖床的问题，但我发现我在地上也能睡，所以只离开床是不行的，得能让我离开这个房间。我决定做一个能叫人起床的床头柜，就叫智能无敌悬浮霹雳床头柜。它能无线充电，并且拥有一个嵌入式脑部。完了。接下来需要在顶板开个凹槽，把我的无线充电模块卡进去。就在我满怀信心地把这把锅铲开出来之后，我发现手机充不上电，是我开得太强了吗？我重新调试了机器的深度，在原有的基础上又开了一次。完蛋，钻漏了！这块木板报废了，只能重新锯一块，重新开槽，让一切从头再来。这次绝不能再错。又漏了！我秉着打不死的精神，试了第3次。危险操作，请勿模仿。终于槽开好了，能充上了，终于能充上了。不过我还得再开一个槽，放嵌入式闹钟。这次爆边机在我手里游刃有余。把板子的外边爆成圆弧状，再打磨一下，这样组装起来既美观又安全。秉承我原木色的喜好，给柜体刷个胡桃木色，边边角角都要刷到。到这里，我的床头柜才完成了一半。OK。为了更好的确定抽屉的尺寸，得先在柜体里安上按压式滑轨，这样可以更加精准的切割木板。拼，果然放进去刚刚好。把它也刷成胡桃木色。趁晾干的功夫，给柜体拧上支架，隐形充电。把闹钟嵌在我刚开的槽里，接下来就可以进屋组装了。给你们展示一下我床头柜的功能。我下床它就能亮。至于如何实现叫我起床，我在门口设置了一个红外感应装置，和嵌入式闹钟联动，它感应到我出去，闹钟就会关，这样我离开这个屋，我就不会迟到了。看来这回我一定不会再迟到了。烦死了！别想了！